日本食品和调味料大厂商日本食盐集团会伫尾田园区一期来设厂，所以日前日本食盐集团的干部拜会馆长张华馆，希望会当透过一摆交流，了解尾田园和嘉义设厂的环境。日本最大的食盐就是调味品的公司哈，日本食盐公司呢要来我们马稠后这里要开始建工厂了哈，这对整个市场的刺激竞争非常有效哈，而且他们日本人对于这个食品安全也非常非常的挑剔的了哈，哦，所以一定会非常严格哈，配合嘉义市农业大县哦，我们有山海平原各种农渔产品哦，所以我相信这个结合是最棒的，那也恭喜他们有透过经济部哦介绍过来哈，来投资这一个我们马稠后哈，我是说哦，因为福气啦，会当买到咱这个好所在哈，福地福人居哈，我相信日本食盐在嘉义会做得非常的出色。馆长表示，食盐公司即个伫嘉义的投资金额达到7亿，以及107年出来动工。108年投入生产，估计逐冬会带来新台币1亿的产值，为该地区麦当带来数百名就业机会和地方税收。大洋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